尚老板，我女儿也知道真相，你不会让她也消失吧？我自有分寸。沙老板，我劝你还是不要有什么大动作，这是沧州，不是沈阳、哈尔滨，也没有什么关东军。再说了，叶正南已经不是以前那个毛头小子了，你把他杀了，恐怕你自己也不会活着离开沧州。还有，叶正南一直跟蒙面人有联系，你把叶正南杀了，那蒙面人这条线可就断了。别忘了，惠子小姐可是急着要抓蒙面人呢。那杨兄，你的意思是？静观其变，我们的目标嘛，还是要钓大鱼。多谢杨兄及时的提醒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好啊，沙老板，还是要多加小心呢。这样，我们合作做生意的事，我看可以中断了，免得引起不必要的麻烦，你说呢？我先走了，暂时没事，不要见面了，以后再联系。惠子小姐，我已经知道那晚偷听我们说话的人是谁了，是叶正南。叶正南，果然是你。惠子小姐，他们已经准备好了。告诉他们，晚上我去见他们。山本大佐交给你的信，你们是什么时候到的？今天下午到的。山本大佐这次除了派我们三个来以外，另外还有几个特工，随时听您的吩咐。很好，加藤，这次你们就伪装成中国人，到时候我会安排你们到深会做事。嗨。至于你们两个，我另有安排。嗨。我们这次来沧州最大的任务就是拿到叶魏两家的药方，我要把中国最好的伤药用于战场，替我们英勇的皇军伤员疗伤。但是要拿到这个药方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我们现在有两个最大的敌人，一个是诡异的蒙面人，另一个就是叶正南。如果我们要想顺利拿到药方，就必须把这两个人干掉，你们明白吗？嗨嗨。站住。爹，启凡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啊，我和刘宝平去买点东西。宝平，我们走吧。啊，你还敢撒谎啊？宝平什么都告诉我了，你每回跟他出去，一出门就找借口开溜。你是不是每次都去见你个日本女人啊？啊！你怎么回事啊？你别瞪我，我不能骗师傅啊。
没错，我是去见惠子了。我撒谎，是因为你们不讲人情，不让我和惠子见面。你还敢顶嘴？你知道那个日本女人是什么人吗？啊！哎呀，你又想说什么呀？惠子是个好女孩，你们为什么要把她说得如此不堪呢？齐凡啊，你怎么就不知好歹呀？爹这都是为你好，以后不许你去见她了。哎，你蛮不讲理，不懂爱情。惠子是个好女孩，我喜欢她，她也喜欢我，我们俩永远不会分开的。不管你答不答应，我今天一定要见她。混账！我告诉你，今天我就不许你去，不许见她。够了，我的事以后你不要管。哎，师傅，师傅，别动手啊，师傅。启凡，你怎么跟师傅说话的？快道歉啊！道歉啊！我没错。你站住！站住！去去去，快给我把他追回来！我去，我去，追回来！启凡，这小兔崽子！哼，他还是我爹吗？打我，打我！哎呦，我。启凡，哦，启凡，惠子，哎，启凡，你脸怎么了？你是不是挨打了？没有，我和我爹吵架了，他要打我，我就跑出来了。惠子，我不想再回那个家了，你为我牺牲了那么多，我也可以为你牺牲的。启凡，你对我真好。可是你不回家能去哪儿呢？我现在还没有想好，我不能住我朋友那儿，我爹会派人找到我的。惠子，这次我下定决心了，我一定要和你在一起，什么人也拦不住我。这样吧，我先找个地方让你住下来，而且你爹肯定找不到你。嗯，走走。启凡，你真是太有种了，你竟然为了爱情离家出走。惠子，我可真羡慕你，有男人肯为你离家出走。要是有一天有男人也为我离家出走的话，那我死了我都愿意。美香，你就别说这些了，启凡他现在真的是无家可归了，也就只有你这儿能收留他。没问题的，启凡，你就放心在这儿住，住多久都没问题的。那我住在这里会不会不方便啊？有什么不方便？还怕我吃了你啊？这里只有我和我奶奶两个人住，所以启凡你就放心在这儿住，有吃有喝，我亏待不了你的。启凡，你就放心在这儿住好了，只要我一有空就过来看你。嗯，那我就麻烦你了。不用客气。这个启凡啊，也太不像话了吧！啊，师傅，师傅，怎么样？启凡跑得太快了，我追出去的时候就看不见人了，四下找了一圈也没找着啊。他肯定是去找那个日本女人了。不行，我得去倒茶把他找回来。洪生，你不能去啊！你要是去了，他们以为你是去踢馆，到时候事情就更麻烦了。你说怎么办？我们就由着他。让他成天和日本人混在一起。启凡虽然不听话，但我猜他应该不会躲在道场的。对呀，二娘说的对，也许启凡只是去找他的朋友了。宝平啊，哎，你带上几个人到他朋友家去找一找。好的，师傅，我这就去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好，快去。洪生，洪生，你先别生气啊，消消气，消消气。你们几个跟我走，跟我走。启凡，回去再说。启凡，左慧，你们这是干嘛去啊？都是启凡，为了那个日本女人跟我爹吵了一架，现在离家出走了。
跟宝平正在找他们呢。我不跟你们说了，我去找他了，跟我走。启凡，谢谢。你先回去好吗？哥，你去哪儿？找启凡。魏启凡在什么地方？我怎么知道他在哪儿？你要找他应该去武馆，跟踪我干什么？别装了，你是日本特务，我早就知道了。你靠近启凡，不就是想要魏家的药方吗？对呀，我就是想要魏家的药方，那又怎么样呢？我劝你不要再痴心妄想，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好啊，那我们就走着瞧呀。就算你已经知道我的身份了，你又能拿我怎么样？去告诉别人吧，你拿得出证据来吗？废话少说，魏启凡到底在什么地方？我告诉你，我没有把他藏起来，是魏启凡他自己不愿意回家的。你知不知道，魏启凡他现在只听我的话，我让他出来，他就得乖乖的出来。不过呢，你这么帅，武功又这么好，你比魏启凡可强多了。如果你愿意留在我身边呢，我可以马上把他赶走。你干什么？你弄疼我了。说，魏启凡在什么地方？来人呐，沧州擂主欺负一个弱女子，他要非礼人了。你咬什么？怎么了？你怕了？刚才不是还要打我吗？怎么了？不打了？跟我斗。来我们家干嘛呀？启明，我有事情也和大师伯商量一下。你找我爹什么事？是启凡的事，他离家出走了。启凡离家出走了？对，他被惠子藏起来了，我担心他被惠子利用，所以我想找大师伯好好商量一下。我家的事不要你管。启明，事情很严重，你可能不清楚惠子的背景。他是，我知道他是什么背景，我不管他是什么背景。我们启凡怎么了？都是我们家的事，不用你管，这是我们自己家的事，懂吗？启明，以前有什么事都是我们俩一起面对，为什么我们两个就不能再像以前一样呢？一起面对和以前一样？叶正南，自从你用骗术把擂主从我手里夺走，自从你从我身边把文丽抢走，我们的兄弟情就一刀两断了。以后我们井水不犯河水，你是你，我是我。刚才在门口碰见叶正南了，他说启凡离家出走了，怎么回事啊？你不要再提他了，
这个不孝的东西，太不像话了。启凡为了那个日本女人和你爹吵了一架，还自己跑出去了。爹，二娘，怎么样？启凡找到了吗？我找过启凡所有的朋友，他们都说没有见过启凡。师娘，我也自家找了一遍，哥还是没有看见启凡。我估计现在，启凡正和那个日本女人在一起。如果我们去找他，他肯定会躲着我们。是他自己去的，你就不用找他了。冯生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对啊，爹，启凡肯定是被那个日本女人蛊惑的，他现在很危险。危险什么？啊？路是他自己选的，他也老大不小了，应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我告诉你们啊，谁也不许去找他。师父，二娘，怎么办啊？启凡这个孩子这么任性，都是平日里我把他给惯坏了。你爹现在不去找他，难道要让他自生自灭吗？娘，你们别太着急，我们就听爹的话，先别去找启凡。启明，你爹不去找启凡，你也得去找啊。我一定去找启凡，但是他现在正在鬼迷心窍，心不平气不和，我们要去找他，他也会躲着我们。等过一阵子，等他心平气和了，我们不用去找他，没准他自己就回来了。二娘，哥说的有道理，也只能这样了。什么？叶正南想对你动手？没错，他现在已经知道了我的身份，而且知道我现在正在对魏启凡下手。不过他现在还没有什么证据，也不敢对我做什么。惠子小姐，既然这个叶正南知道了这么多，也知道了我们的身份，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就把他杀了。叶正南很容易。那惠子小姐，你的意思是？庄千钧，以叶正南跟蒙面人来看，他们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，所以我觉得暂时留着他。看来惠子小姐最忌讳的人还是那个蒙面人。是，这个蒙面人确实是我的心腹大患，只可惜我们现在还找不到他。惠子小姐，既然我们的身份已经暴露了，这说明我们在沧州也待不了多长时间了，所以我们得抓紧时间，赶紧把魏家的药方拿到手。你叫人到药房找我有什么事？听泽慧说，启凡为了一个日本女人离家出走了，你们现在有他消息了吗？暂时还没什么消息，估计是他想躲着我们，不想见我们吧。我爹现在也不让我们去找他，我也没什么办法，或许等他冷静一下，他自己就会回来呢。嗯，听我哥说，和启凡在一起的这个日本女人背景很不简单，如果启凡被他利用的话，恐怕会很难脱身的。倩倩，谢谢你对启凡这么关心，我也会尽一切办法找到他的。嗯，倩倩，我知道你之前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，之前发生那么多事情，你为了我吃了那么多的苦，受了那么多的骂，而且还无怨无悔，到现在你对我的家人还那么好，对我依然体贴入微，我虽然嘴上不说，但是我的心里都明白，你知道吗？我韦启明虽然时运不好，但唯一幸运的事就是有你这个朋友，无论什么时候你都是站在我的身边，帮助我，鼓励我。倩倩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会珍惜你，请你相信我，在你出现危险的时候，我一定会像你对我这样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启明，我不需要你为我做什么，我只希望你能过得开心，过得幸福。
倩倩，你知道吗？只有你在我身边，我才会真的幸福。启凡，吃饱了吗？美香姐，惠子呢？惠子没跟你一起来吗？你别着急，她会过来看你的。你看，这是她让我给你买的替换的衣服。嗯，试试啊。美香姐，嗯，我待在这里可无聊了。不行，我要去找惠子。哎呀，启凡，你别乱跑，出去让你家人看到了，那就不好了。惠子让我照顾你，你出去了我也不好向惠子交代啊。要不你再吃点东西，你都没怎么吃，你想吃什么我给你做。哦，美香姐，这道菜还有吗？有，你等着啊，我给你拿去。哎，不知道惠子在不在道场，我这样贸然进去找她好像不太好。惠子，你快出来吧。正南哥，你跟我走，走吧，走。去哪儿啊？别动！我不走，我不走。正南哥，我不走。跟我走。我不走。正南哥，正南哥。正南哥，你这是要拉我去哪儿啊？启凡，你爹娘现在很担心你，马上跟我回去。我不回去，除非我爹娘接受了惠子，不然我不会回去的。傻小子，惠子和你待在一起是别有用心的。哎呀，我真的不明白，惠子到底怎么了？这么好一个姑娘，你们为什么总是说她不好？难道你们还有我了解惠子吗？就是因为她是日本人，就是罪人了，就应该受到你们无端的指责。你了解惠子？你知道惠子干什么的吗？她是日本派过来的特务。正南哥，你未免太有想象力了吧？还是你觉得我像小孩子一样好骗？惠子就是一个普通的姑娘，还想用日本特务来唬我？你就别骗我了，我有自己分辨是非的能力。我说启凡，你是不是被惠子迷昏了头了？我不管你怎么样，你今天必须跟我回去。不，走。我不会跟你回去的。反正你爹已经说了，燕魏两家从此以后生老病死不相往来，我的事你就别管了。启凡，你今天听哥一句劝行不行啊？我不听。走。哎，惠子。启凡，启凡，我要和惠子在一起。你给我回来。惠子，我们这样奔跑真好，真希望我们可以一直这样跑下去。说什么傻话、啊、永远不要停下来。那我们就累死了。我问你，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为什么不在家里乖乖等着我？为什么要跑出来啊？惠子，我想见你，我想找你，我想时时刻刻和你在一起。好了，赶快回去吧，别让武馆的人看到你。好，走吧。
我听沙老板说你不是去广州了吗？哦，我本来是要去广州的，可是河南水灾，山路塌方，火车都不能通行，我就只好回来了。原来如此。哦，我还要赶着去见沙老板，那我就先走了。惠子，他是你什么人？哦，他是我在日本认识的一个朋友。哦，没什么的，我们走吧。好。沙老板，实在抱歉，由于水灾，火车到了河南就不能往前开了，加上山路有塌方，所以我就只好先回来了。俊彦老弟啊，这是天灾，谁也预料不到啊。没事，这样你先回去养养腿伤，等伤养好了再回来商会上班。嘿，那去吧。沙老板，嗯，您最近有没有见过惠子？惠子小姐见过，怎么了？我刚刚回来的时候看到惠子跟一个小伙子在一起，看上去很亲密。之前惠子没有跟我提起过这个人，我是想问问您知不知道他是谁。哎呀，这个事儿还真把我给问住了，应该是普通朋友吧。俊彦老弟啊，我怎么发现你挺关心那位惠子小姐啊？沙老板，我把惠子一直当妹妹看，我希望她能找到自己的幸福，我只是为她高兴。啊，原来是这么回事，那赶紧回去养好伤吧。这都什么事儿啊？这是，哎，你见到启凡了？那他是不是已经回来了？启凡他不听我的劝，本来我想强行把他带回来的，后来井上出现来帮他，那个惠子趁机把他带走了。哎，这个启凡真是年少不懂事，怎么能和日本道场的人混在一起啊？到现在还是固执的只相信惠子。正南，你已经尽力了，启凡他自己不醒悟，我们也拿他没办法。我真的是很担心，明明知道惠子冲着药方来的，明明知道启凡就是被人利用，我只能眼睁睁看着，我什么事都做不了。不如这样，我回去告诉我爹，让他想想办法。和你爹说了也没用，他是警察局长，做事得讲证据。你看咱们这样空口无凭的，你爹也做不了什么呀。正南，你别太担心了，车到山前必有路，我想启凡应该不会有什么事的。奇怪了，这个惠子的阴谋明明已经被揭露了，而且启凡手里也没有药方，又和家里闹翻了，那个惠子还把他抓在手里有什么用呢？干什么？小姐，跟我们回去吧，如果你不跟我们回去，我们没法向老爷交代。我不会跟你们回去的，你们给我让开。小姐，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就不客气了。放开我，放开我，放开他。就凭你们两个大半夜欺负一个女人，我可以直接把你们俩毙了。谁呀？这是我们的家事儿，识相的，给我滚！哟，吃了他妈豹子胆了，敢跟我这么说话？老子是沧州的警察局长，在这个地盘上，还收拾不了你们两个王八蛋！
我当是谁呢？原来只是一个区区沧州警察局的局长。你们是什么人？问我们是什么人？我们是沈阳严金堂严老爷家的人，这是我们家小姐。我们家老爷啊，让我们接小姐回去。识相的不要管这事，更何况你也管不起。我不想回去，我不想回去。嗯，听到了吗？我不管你们是谁，这是沧州，不是沈阳。严小姐不想回去，你们就甭想把她带走。放开。杨局长，你确定要管我们的事儿？你不要后悔。我办事从来没有后悔过，知道吗？怎么着，耳朵塞驴毛了？放开，快。杨局长，我告诉你，丑话说在前面，这事儿咱们没完。好啊，我等着。滚，滚，走。严小姐，没事吧？没事，杨局长，谢谢你。我要走了。哎，严小姐，我们见过面的。你是？在沈阳。啊。我想起来了。你想起来了，叶小姐，这么晚了你要去哪儿？我，你这么一个人走很危险，刚才那两个人一会儿很有可能再回来，能告诉我你去哪儿吗？叶小姐，如果你实在没地方去，我可以带你去个地方。去哪儿呀？去我家。去你家？嗯，你不用担心，我有一个女儿跟你年龄相仿，她可以陪你。不会打扰到你们吗？怎么会呢？走吧。那谢谢了。这边请。老爷回来了。张妈，这是严小姐。哎，您好。来，严小姐请。啊啊，张妈，哎，把严小姐的行李拿上去，顺便把房间打扫一下。哎，好。这位是？啊，文丽，这位是严小姐。严小姐，这是我的女儿文丽。你好。严小姐饿了吧？要不要先吃点东西？我不饿，我累了，想上去休息了。哦，张妈。哎，老爷，带严小姐去休息。好，不用了，我自己上去就是了。也好。爹，爹，这个严小姐到底是谁呀？我怎么没听你提过她？啊，这是爹在沈阳认识的一个朋友。你什么时候去的沈阳？你爹在全国到处都有朋友，你都认识吗？我告诉你，这是沈阳大银行家严金堂的女儿，你一定要好好的照顾她。嗯。哦。嗯。谢谢。哎，对了，爹。嗯。世轩，他今天带回来一个女人，这个女人长得很漂亮，听说是沈阳一个大银行家的女儿。这个女人来了以后很少出门，也很少说话，但杨世轩对她很好。行啊，杨世轩竟然搞上了银行家的女儿。这样，你继续监视她的一举一动，一有情况赶紧向我汇报。是，这里
是他这段时间的行踪都记录在上面了。好了，你赶紧回去，千万不要暴露了自己的身份。是。严小姐，这么早你要出去吗？对，我有点事要出去一趟。哦，是有什么急事吗？你就不怕昨天那两个人再来找你？他们要来就来，反正我也没有想过能够活着离开。干嘛要说得那么严重呢？你有什么事我可以陪你去，这样就算遇到他们，他们也不敢太过分。不用麻烦了。没关系，反正我今天也休息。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就下来啊。给忘了，而是这三年我一直过着牢笼般的生活，没有一点自由，想来看你却没有办法。你知道吗，这三年的每一天我都在想我们过去的点点滴滴。静雯，没有你也没有什么意思。你等着，我现在就来见你。哎，严小姐，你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严小姐，我是你不要想不开，你听我说，你一头撞过去也见不到你丈夫啊！人死了就什么都没有了，别做傻事啊！听我说，活着总比死了的好，啊！我顺道过来看看你，我知道你一个大男人不会照顾自己，我就买了一些日用品给你送过来，我把他们拿过去啊。惠子别麻烦了，我不用你照顾，我自己也可以照顾自己。现在啊，有人比我更需要你的照顾。竹内君，你说什么呀？什么人需要我照顾啊？惠子还打算瞒着我吗？我昨天都已经看到了，我衷心的祝你幸福。你昨天看到的那些都是误会，我跟那个人没有什么的。你昨天看到的那个男孩，他是神州武馆魏鸿生的儿子，叫魏启凡。我和他只是普通朋友，他拿我当姐姐，我拿他当弟弟，所以根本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原来是我误会了。其实惠子，你不用向我解释，我是希望你能找到自己的幸福。我已经找到我的幸福了。竹内君，我的幸福就是你，我心里只有你，没有别人。惠子，你不要再说这样的话了，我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我们是永远的好朋友，好吗？竹内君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你为什么连一点机会都不给我？我们已经认识这么多年了，难道你对我就一点感情都没有？我认为我们是最般配的一对呀。对不起，惠子，请你不要再把心思放在我的身上了。现在你的身边已经有一个人了，你应该好好的珍惜他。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你是不是又要去找叶倩倩？为什么你心里只有她却没有我？难道我惠子
都比不上那个下贱的中国女人。惠子，不许你这样说我的朋友。我们之间的事情以后不许再牵扯到叶小姐。谁能